对于火炮，以往那种集团式火力平推的作战模式正在逐渐消失，而指定目标精确引导打击类的作战模式将成为未来作战的趋势。因此，未来炮兵作战必然是围绕敌情威胁，通过无人机、雷达、地面传感器等系统平台，构建出战场智能感知网络，从而全面提升情报收集、处理能力，缩短火力反应和准备时间，使炮兵火力快速打击与目标及时发现能够相匹配，真正实现发现即摧毁。而近日，俄罗斯军工巨擎国际技术集团旗下子公司表示，俄罗斯152毫米精确导引炮弹红土地无人机导引型号已成功完成实战测试。据说该新版本炮弹将能够让无人机在空中对目标进行标定，从而大幅度增加作战弹性。而其中的无人机导引便是本期节目关注的重点，因为它就像给炮弹安装了一个智慧大脑，有了思维的炮弹将难以拦截，从而有效提高火炮的作战效能。那无人机这颗大脑具体都起到了哪些作用？对敌实施火力打击，以往都是需要观察员冒着生命危险去探查目标，为火炮提供坐标信息。但是随着无人机的出现以及目标定位技术的成熟，这种送命活计就被无人机替代，而且侦察与定位的速度和精准度也比观察员高出一大截。比如俄罗斯的蜜蜂无人机就曾在两次车臣战斗中大放异彩，它共出动25架次，飞行47小时25分钟，潜入敌战术纵深55公里，发现和识别了100多个移动军事目标和100多个伪装严密的目标，为炮兵部队战场侦察监视、目标精确定位以及火炮矫正射击等发挥了突击作用。又或是美国在海湾战争中用的先锋无人机，在对火炮进行引导后，仅飞行60次，197小时就成功摧毁了伊军5个火箭炮连、120余门深管火炮、7个弹药囤积点和1个机步连。由此可见，无人机在承担侦察定位任务后，能大幅提升火炮的快速反应能力。上述的两个例子同样能证明无人机导引能提升火炮的精准打击能力，但我们若是从炮弹本身出发，或许能有不同的发现。现在火炮弹药早已不是以前的铁疙瘩，目前弹药中打得准的叫制导炮弹，这类弹药是在普通炮弹上加装了制导系统，与导弹的区别就是自身没有动力，仅靠发射时的初速度、稳定翼和控制舵来使炮弹平稳飞行，而后凭借制导装置自动导向目标。其制导方式主要是半主动激光制导，就是利用装在地面或空中平台上的激光照射器向目标发射激光束，目标表面反射的激光信号由安装在弹体头部的激光接收器接收，然后通过控制系统将导弹或弹丸引向目标。这类制导炮弹有代表性的包括美军的 M712 铜斑蛇以及俄军本次公布的 2K25 型红土地炮弹系统。红土地精准导引炮弹系列是由图拉联邦仪器设计局所开发生产的152-155毫米炮射尾翼稳定弹尾排放助推式半自动雷射精准导引炮弹，其弹头内的激光导引头可搜索直径为1000米的区域，导引头接收到目标反射的激光信号后会锁定所照射的目标，命中目标前炮弹会在弹翼操控下变为俯冲弹道飞行，对坦克防护薄弱的顶部实施攻击。如在2018年也门动乱中就有红土地激光炮弹的身影，当时胡塞武装炮击也门西海岸，其炮弹的命中率非常惊人，几乎每一发炮弹都能准确命中目标，连逃跑的小队士兵和车辆都能击中。要知道，传统炮弹在打击目标时，精准度会随着距离增加而变差，往往需要数十枚甚至上百枚炮弹才能击中几十公里外的目标，因此作战效能较低，作战的成本大幅提升。而只有使用激光制导炮弹才能做到只需几枚炮弹就可以准确命中目标。在现代战争中，激光制导炮弹正在逐步取代传统非制导炮弹，毕竟只需要消耗少量弹药就能准确歼灭目标，对于任何一支军队来说都是不能拒绝的选择。本次俄乌冲突中，
俄军火炮可以说是其入侵行动的主要力量。比如去年6月21日，俄罗斯国防部就宣布，在过去一天里，俄军摧毁了乌军的15门 M777 榴弹炮，并表示西方国家一共向乌克兰提供的108门 M777A2 超轻型榴弹炮已经被摧毁了20门以上，而其他支援的先进火炮也遭到了俄军大量摧毁。如意大利援助的一批 FH70 式155毫米榴弹炮刚上战场就被俄军摧毁。当时的俄军火炮之所以这么强，用的就是红土地激光制导炮弹，在通过海鹰10无人机的激光照射后，对乌军部队实施了精确打击。其定和美国神箭炮弹类似，可由 RS3 和 RS19 MSTAS 等自走炮发射，主要用于反坦克作战，也可用于消灭敌军坚固工事。当然，激光制导炮弹也并非俄罗斯的专利，除了美国的 M712 同班蛇外，乌克兰自研的科维特尼克激光制导炮弹，其性能也丝毫不比俄罗斯红土地差。该型炮弹由乌克兰军工公司研制，与红土地制导炮弹相比，科维特尼克重量更轻，长度更短，但其装载的炸药装药量却更大。科维特尼克炮弹的研制周期较长，直到2013年才开始量产。而由于两款激光制导炮弹的技术根出同源，所以设计和性能都非常相似。不过科维特尼克炮弹毕竟是新一代武器，性能上自然比俄罗斯红土地制导炮弹更加全面。那为什么开战后很少见其发挥作用呢？那是因为在开战后，俄军重点关照了乌克兰的重工业厂和军工企业，乌军部队没办法，只能使用传统火炮进行抵抗。不过好在后续的 M142、M270 等西方先进火炮的到来，弥补了双方之间的差距。而且伴随无人机的到来，在北约情报体系的加持下，我们经常能看到乌军火炮将俄军坦克炸翻的场景。无人机体积小，只要控制好高度飞行路线，不仅士兵肉眼难以看到，估计就连雷达也难以探测到。乌军在大量无人机的援助下，经常会将其安排在天上巡逻侦察，一旦发现俄军据点、坦克等目标，就会把信息回传给火炮部队进行远程打击。因此乌军无人机让俄军吃尽了苦头，它也成为了战场上的幽灵。但我们若是从整个乌克兰战场去看，就会发现俄军在战场中对激光炮弹的应用其实并不多，更多的炮战也是通过学习乌军的无人机引导发射普通炮弹来取得的战果。那俄军为什么不从头到尾使用制导炮弹，每次都精准打击，效率不是更高吗？首先，制导炮弹虽然性能优异，但架不住它贵呀。制导炮弹再便宜，其价格也要几万美元一枚，而普通的炮弹价值也就几百元美元一枚，相差好几十倍。俄军还做不到全面列装使用，只有在针对乌军重要目标设施时才会动用。其次，制导炮弹也并非全能，同样存在一些缺陷，如激光制导炮弹容易受到外界干扰，容易被反制。像在大雾、沙尘暴、雨雪等天气条件下，激光束容易被散射和衰减，从而影响瞄准精度和命中率。而且激光制导炮弹的射程和速度会受到武器本身和激光瞄准器技术的限制，通常无法做到远距离和高速攻击的要求。若是敌人拥有激光干扰系统，就能轻易地使炮弹失去目标锁定或被误导。如红土地激光制导炮弹反装甲能力弱，只适合打击固定目标或时速30公里以下的慢速目标，更别说激光制导炮弹的发射过程要比想象的还要繁琐。炮弹在发射前要进行测距，并需通报目标的坐标和气象信息，然后确定激光编码进行同步器联络。不像卫星制导炮弹那样只需要知道目标的坐标信息就能将炮弹打过去。而另一个缺陷则是激光制导炮弹的作战效率相对较低，因为在作战时激光制导炮弹是需要单独一套火控系统的，包括激光照射和同步通信系统，这会增大后勤的负担。而且在前沿和火炮的联络同步作业过程中，激光制导炮弹的作业也会占据十分宝贵的前观侦察和通信通道。一旦决定发射激光制导炮弹，炮兵营的其他作业任务都要为其让路，这对战时繁忙的炮兵营来说可不是一个小负担。因此，综上所述，
激光制导炮弹虽然在精度和命中率方面具有优势，但也存在诸多缺点和限制，我们需要结合实际作战需求来进行应用。但不得不说，激光制导炮弹其90%以上命中率也确实是其无可取代的优势，毕竟命中率高了以后，需要携带的炮弹数量就可以大大减少，部队后勤压力也将减轻很多。而从作战角度上来讲，仅需几发炮弹就能达到过去相同的作战效果，作战时间将大幅减少，打完就撤的战术也非普通炮弹能比，炮兵部队的安全性也将大幅提升。但是现在有了无人机的导引，即便是普通炮弹也能在化身精确攻击弹药的同时大幅提升打击10米目标能力。10米目标是指对己方构成重大威胁需要立即做出反应的目标，或是那些具备极高战略价值瞬息即逝的临时目标。现代战争早已进入秒杀阶段，只有及时摧毁那些在战场上随机出现、攻击窗口严格受限的10米目标，才是扭转态势、争取主动乃至夺取胜利的关键。我们常见的10米目标包括导弹发射车、自行火炮、坦克、间歇开机的雷达站等。而为了对付10米目标，各国想出了不少办法，有的是从进攻角度出发，觉得巡飞弹是最有效的武器，因为巡飞弹可以利用陆军的火炮、火箭炮、迫击炮等多种武器平台发射到目标区域，并在目标区上方巡弋飞行，在发现目标后可直接发起攻击，从根上打击10米目标。如美国研制装备的120毫米坦克炮射巡飞弹、自主攻击弹药系统 LAM 巡飞攻击弹药等。而从防御角度出发，则可以全域拓展侦察感知能力。在信息化时代，任何一个单独领域的侦察感知能力都是相对有限的，不可能彻底驱散战争迷雾。想要及时准确地掌握10米目标的位置、状态等信息，就必须建立广域分布、多维一体的战场侦察感知体系。随着传感设备技术性能的突破，越来越多的先进传感器搭载陆基、海基、空基、天基等各种平台投入战场，而我们可以根据技术性能和战术需要，对分布在不同空间、不同频域的各种侦察装备和传感器进行优化整合，就能实现全域、全谱、全时的多元情报自动挖掘。这样10米目标无论出现在哪里，就都能提前发现，甚至存不存在10米目标都是两说。而在以上三个功能实现后，无人机引导还将发挥它最后一个重要作用。现代作战都是体系作战，火炮要想充分发挥作用，就必须强化整个火力打击体系的能力，这就涉及到了火力打击、指挥控制、后勤保障等多个领域。如果将这些要素整合在一起，那整个体系的效能将成倍增加。而这其中的关键就是无人机在炮兵火力打击体系中发挥的链接融合作用。比如无人机除了能够搭载侦察载荷外，还可以搭载通信载荷，实现炮兵通信的中继，也可作为无线通信基站，为炮兵各作战单元提供随时可接入的无线战场网络环境，从而为炮兵作战的指挥控制提供稳定可靠的通信保障。同样，无人机作战时也可以搭载电子对抗任务载荷，对敌方企图干扰精确制导弹药使用的电子干扰设备进行电子压制，以保证精确打击行动目的的有效达成。可以说，无人机将是构建全域杀伤网的关键，它可以将不同兵种、不同领域的平台进行链接，构建出传感器网、指控网、武器网三合一的大型网络平台，实现整个体系效能的质的飞跃。更何况在保障方面，无人机还可担负装备配件、医疗用药等物资的紧急投送，从多方面强固火力打击体系，提升火力打击体系效能。总之，无人机在火炮体系中已经从最初的为火炮提供简单的目标情报保障，发展到了今天能够实现战场侦察监视、目标精确定位、火炮校正射击、激光照射引导、链接整个火炮体系等功能。火炮武器安装了智慧大脑，即便是传统火炮也将迎来事业第二春，迸发出新的战斗力。好了，关于无人机在火炮体系中的作用，大家还有什么想要补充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是火力君，我们下期再见。